国王号前期火车 DT668将要来到台南，中远会来到龙田车站，先前车票开卖15分钟了后就卖了啊。因此，火车站边仔的龙田车园区嘛举办系列活动，互无抢到票的民众嘛会当来看火车。市长黄伟泰特别发心台铁站长出席记者会，甲30名小朋友坐着小火车到定位活动做宣传。今天非常高兴邀请到所有的好朋友一起来台南。你可以看到我背后，你可以看到我背后的火车声音哦。那可以知道我们接下来这个最厉害的蒸汽火车国王号 DT668已经要来台南，在11月12号的时候，一路从仁德保安一直到新营后壁。好，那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好朋友火车迷都热切的期待。那当然呢，我们除了火车之外，也可以欢迎到各站的停靠点，大家可以去那边拍照。那拍完照，事实上也各站很多站体都有这个市集。那尤其在我们龙田恰恰园区，又可以有很多的活动哦，欢迎大家一起来看火车、写市集，换火车绕市集，看火车逛市集。活动当天有国王市集、恰恰火车碰米芳以及老派照相馆等等，同时推出一个周边商品，提供大家来收藏，并且拍卡翕相买当抽奖，丰富多元的活动，千万唔通错过。欢迎大家伫11月12号这天来到园区佚佗。想要了解更较侪资讯，买当上园区网站查询。台南新闻杨春怀采访报道。